啊，今仔做欢喜啊，徛在我边，我嘛做做议员特别来甲大家表达关切个真正是我们蔡金燕议员。 我们的童燕珍参选人，然后我们白乔英议员金甲爱，我们的张理事长我们的台船的张理事长，跟我们中联的哇，今仔日真正是足多人拢特别过来大家已经要食饭啊啦我妈妈讲食饭，我们高雄做回来，跟大家拍一个招呼。那我想每个人都说，台积电是我们的护国神山，对我来说高雄港才是我们的护国神港以前就是常常我们拜访我们的蔡理事长，跟我们陈信宏陈理事长，嘛是跨年前嘛是这种机会嘛为了我们港务的这个所有的一些大家的劳工的权益我们都有交换意见讲实在嘛100人的所以这我们蔡理事长这总会为了大家的权益嘛尽心尽力对我来讲高雄港，所以为什么我的这个抬头上面有个梦想海港？因为对我来讲，高雄港所有的一线。 重头装卸、引水，搁到尾这一系列的动作都是对我们来说捷安阁有的命脉所以希望是安怎半年前跟会期常常理事长常常有一些的沟通，就是希望就当大家更较熟来有什么问题，大家共同来解决。因为对我来讲高雄港就是我们未来非常非常重要的不管亚太营运中心的再造、重新定位，也是要高雄港按所有港务工作能够发展的更加的迅速，这些我们高雄独一无二的跟不管跟台中港跟基隆港比起来，我们更有潜力。今天中华县来到这个所在，嘛表达我们对陈理事长的敬佩希望当然今天可以用餐愉快，然后我们在场的所有的议员都希望能够得到大家的支持大家这边拍片大家赶快快乐，我来给大家共同喝水，感谢大家，谢谢各位祝大家用餐愉快。